大家好，给大家拍一套碧海名居的，这是个西边户啊，客厅还有空调。碧海名居小区是个不大的小区，不过小区的环境非常的好，而且房屋的质量也非常好。最主要的是它还有这个燃气壁挂炉，看燃气壁挂炉取暖的，天然气的。这是厨房。有点不干净，到时候如果说你要定了的话，可以收拾。上个住户刚走了哈，冰箱、餐桌，我这是带着客户来，正好给大家拍一下。它有2个卧室，2个卧室都朝南的，这还有一个衣帽间儿，这样开的，单独的衣帽间儿。这是个南向的卧室，1.8米、2米的大床，然后这是阳台，看这个就像在森林里居住一样。看这个外边这个阳台可大了的，今天阴台又下雪了。这个阳台，然后外边它这儿还有一个阳台，它是通过去的，特别的大。碧海名居它是燃气壁挂炉供暖，看卫生间还是干湿分离的。卫生间是干湿分离的，这是洗脸盆，全自动的洗衣机哈。它这个洗澡也是用燃气来洗澡的哈。这是另一个卧室，这个卧室你看这儿还封了一下阳台，这还有一个阳台啊。如果有养小宠物的，可以选择这个，把它放在这里边，还不冷还干净，然后还可以出去玩。这个门然后锁上了，大家看一下，看看这个阳台。如果有想养宠物的小伙伴哈，楼层也不高，它可以在这上面跑，从这儿还可以过去。这个环境你看看，就像是自己在世外桃源一样。这是个碧海名居小区，有喜欢的就联系我吧。